主料，西瓜皮500克，辅料，糖10克，生抽一勺，醋一勺，干辣椒5克，花椒5粒，盐2克，油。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西瓜皮去掉外边的绿皮，切成薄片，锅中放入少许的油爆香花椒，放入干辣椒炸香，倒入切好的西瓜皮翻炒，加入生抽醋糖煸炒均匀，加入一点水烧开，小火焖至汤汁收干，瓜皮变成透明状，加盐调味即可。生抽凉凉，放入冰箱冷藏一小时，味道更佳。烹饪技巧，盐要少放，焖至瓜皮时不要担心西瓜皮的脆感，晾后自然会变脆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